好，开始。啊，我们讲过，光会以最短、最快的方式前进到对方。好，前进到目的地啊，前进到目的地。所以我们刚刚讲的是，假设是折射的时候呢，比如说从这个点到这个点 ，A 到 B 好，我说 A 到 B 这样过来。假设这光呢，两边的这个介质是光速都一样，那就是直的。那如果这边是比较快，这边是比较慢，什么叫比较快？像水吗？哎，对，譬如这边是水，这边是空气的话，那光会怎么走？哦，走直。像 B 那边会接近法线。B 会接近法线 ，B 会走短一点，对不对 ？A 会走长一点，对不对？这样是比较快到达 A 到 B。好，那我们来讲反射的时候也是一样的概念哦。比如说，这是我们的镜子。我现在有个物体在这里 ，A。我现在有个另外一个点在 B， 在这边，我在观察它。那请问光该怎么走？也就画法线。光是这样走呢？对不起，这条线画歪了。七。光是这样子走呢，还是这样子走？还是这样子走？光会怎么走？第二条比较正确。第二条看起来比较正确，对不对？假设这是第一条，这是第二条，这是第三条。那为什么第二条比较是我们事实上是走第二条？因为绿色走。那如果用刚刚的方式来解释的话，你让我，因为这是介质相同吗？不，这是镜子，这是镜子。我们可以讲说，因为二这条路径是最短的。二这条路径是最短的，想看。不行。不行吗？对啊，不行。可以的。是不是最短的？想清楚，是不是最短的？是。在同样介质里面。我们来想一下哈，假设我把 B。好，对了对了。为什么对？对，因为。就是对。因为我刚算了。在平面的状态之下，最短距离是两点线，最短距离是直线。最短的距离是直线，所以我把它一样画它的垂直线到这边来，取一样的距离。这里要是 B 不让的话 ，A 跟 B 是这样的接在一起。好 ，A 跟 B 这样接在一起的时候，这条线是最短，因为这是直线。那这个三角形跟这三角形是全等。好，是全等。我的虚像位置。对，这是虚像位置。B 就会在这边呈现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这是最短距离，所以它最快到达。那如果 A 这段距离呢，就没有了，它就比较长。三的这个距离呢，也是对比较长的。所以以光最快到达的方式来思考的话，反射就是这个现象。好、哦，它的之前写讲的这应该是那个是反射，呈现距离。我们现在讲的是反射的部分啊、哦，反射。好，那反射呢？主要的原因是因为这个面是光滑的，对光来讲是这样，对光来讲这样。那如果是对声音来讲的话呢？反射就不需要太光滑，但是越光滑，这反射会越好。那越不光滑呢？它就把声音给破坏掉，它要被吸收掉。所以那么大的差别。像灭音器有没有？我们一般手上的灭音器。消音器有。消音器对，灭音器消音器。或者是我们骑摩托车，它后面还有个灭音器。假设你没有那个排气管的话，你声那个引擎声音是非常大声的。而经过灭音器之后，它声音变小了，为什么？为什么灭音器的声音吸收掉？把声音吸收，它怎么吸收掉？它做一个孔。啊，它里面很多孔，对，没有错。它让空气让声音震到里面去，就会在里面反射，然后就卡住了。啊，它就把声音卡住了。那光的部分呢？它会这样卡住。会。光我们有没有那种消光器？有。啊，什么是消光器？就是，光是的时候会在吸收掉。有一点没有擦掉。哦哦 ，OK。什么是消光器？就是、我们有消音器，有没有消光器？有没有？什么是消光器？一样的，听说过做类似的实验。不是放枪前面，然后可以把它那个火花给弄。啊，简单来讲，你的黑色衣服就是消光器。我光打过去，它就被吸收了嘛，它吸收大部分光，所以看到就是黑色的。可能不是。
我说气是这个气。我说那又不是气，衣服又不是气。这个气的解释就是东西啊、物体啊、物件啊。那怎么样？什么叫消音器？对啊，修罗，那什么都是消光器啊。什么都是消光器。拿个铅笔盒照眼前，我就看不到光啊。可是那不是被吸收啊。嗯，我看不到。是被遮到啊，那不是吸收啊。消音器，你讲那东西好像是耳塞一样。我那个耳塞塞住，我听到声音会变小，为什么？因为声音被隔绝了。我那个眼罩罩住你的眼睛，我看不到光。那是光被隔绝了，那不是消音器。一样吗？不一样啊。消音器是。哦，那这样的话，你看有个手电筒，它有光。嗯、对。然后我拿个铅笔挡住它。那是挡住啊，所以那是类似耳塞吗？它把它的那个开关按关闭，也叫消光器。哦，老师，那黑洞算吗？黑洞。黑洞严格来讲也算嘛，光就被吸收了，对啊，好，就是光被吸收了。我跟你讲，消音器是说声音被吸收，那声音被吸收嘛，不是说去模拟啊，去想象一下，对照一下，光被吸收，黑色的东西会吸光嘛？那如果一个东西里面都是黑色的？啊？再讲一遍。有一个东西，有一个像盒子的东西，是内部都是黑色的，是，那光打过去啊，对，就被吸掉。光打进去就吸掉，那就不会再反射出来，不容易反射出来，它就乌漆嘛黑。哦，像我们的消音器，像一般来讲，我们的演艺厅，它后面的构造，它也在把音消掉，把音给吸收掉，那也是一种吸收音波的方式，所以它是消音器的一种。那我们事实上你在看很多的那个他们的设计，它为了让光好一点，它周围也是黑色的。它让光不会反射回来，因为光反射回来，你的光就会变，就没办法控制。然后我们把慢反射讲完，一下下就完。好，我们上次讲过回音，你们记不记得回音？记得。我今天一个声音过去了，撞到前面这个。我今天如果进到一个房间是空空洞洞的，只有四个墙壁，我讲话是不是有回音？有感觉吧？有。可是慢慢为什么回音不见了？我住久了房子，我这房子住久了，慢慢没有回音了。因为你一直摆东西，它就一直打掉，一直反射。我一直摆东西，它声音会变乱弹，会弹来弹去。你住进去了。对，我们住进去啊。对，你说对。我们。你说对。不是那个意思，我们住进去之后开始摆家具，这边摆一个家具，那边摆一个家具，那是房子。我是一个房子。我本来进去之后，我声音讲话是很正常的，从三个面传回来，所以我听到很明显回声。可是我这边开始摆家具、摆柜子、摆电视机、摆什么东西、摆桌子、摆，所以你的声音会变乱弹，会乱弹。乱弹情况之下，你听到的声音就是一种复杂的综合的声音，就不会听到回音，不会那么清楚的讲个话弹回来，不会讲个话弹一点点回来，弹一点回来，弹一点回来，弹回来，它被综合掉了。这是让跟光的慢反射是一样的意思。我们如果这个平面非常光滑，光这个方向照过去的光都是这个方向弹过去。我们人在这边看，会觉得这个东西这个光很亮，超亮，超亮，会直接把这个东西反射回来。所以这个地方就是一个镜子。可是当我这个界面呢，不是这个方向，我的界面是凹凸凸的。凹凸的时候呢，这个反射就乱弹了，一下往这边弹。一下往这边弹，一下往这边弹，你看到的呢，就不是全部的光，就一部分的光。你看到是比较暗的，譬如像这桌子你不会觉得它是一个镜子，因为它就是一个慢反射，它把光做的任意方向的一个反射，所以它不会那么强烈。OK， 就跟我们家里面摆了很多家具，你的声音就不会单方向的反射一样。OK， 所以说，那反正就是家里摆了很多家，像家里摆了很多家具，你就听不到那么清楚的回音，就是那种。是，类似这样。OK， 好，下课讲到我。好啦，不客气。哎，走开。这样走开就走开。走，这样我还是。